只要10.8万，我们就可以在山东龙口的海边买一套1楼带小院、装修好的，直接拎包入住的1居室海景房。这是这个房子的小花园，大部分都做了硬化。然后楼前呢就是免费的停车位。我们进到房子里边看一看啊，这个房子呀，家具家电比较齐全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了。通过这个入户门，我们来到房子里了。入户门一进来，这边呢是打了一个大鞋柜，然后底下放鞋子，中间放点钥匙、包包、杂七杂八的东西都可以啊。然后这边呢是它的卫生间，因为卫生间是个暗卫，所以说这个业主装修的时候在这边开了一个小窗，屋里边白天的时候就不用开灯了。衣柜、空调、电视、沙发床都有了，冰箱，直接拿点被褥直接就可以来住了啊。这是个沙发床，家里边要是再来朋友的话，把这个沙发床拉开就可以用了。冰箱，海尔的小冰箱，这边是独立的一个小餐桌，这是它的厨房。这个房子呢是30几个平米，39个平米，虽然说不大，但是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这个屋里边啥也都有了。关键这么一套1楼带花园、拎包入住的海景房，只要10.8万。有兴趣的给我私信留言加关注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关注小庄都暴富。